与霍建华平辈传婚变，林心如首次回应，冷笑直言还有传怀孕的。明星夫妻的私生活本就为人所关注，而林心如在和霍建华结婚后更是成为了镁光灯的焦点，自打结婚起就频频出现一些流言蜚语。这一次林心如的表现算是首次直接公开发声回应婚变一事。据悉，林心如和霍建华二人结婚后就一直有离婚的传闻，虽然没有在公众场合公开秀恩爱，但是可以看出他们都把重心放在了家庭上，很少在荧幕上现身。尤其是他们的孩子小海豚出生后，林心如和霍建华更是对女儿宠爱有加。妈妈林心如在采访中就提到过给女儿买了非常多的珠宝，而爸爸霍建华只要提到女儿就很激动，足以证明他们对女儿的宠爱。前不久，林心如和霍建华还共同出席了好友的聚会，从两人的亲密举动就能注意到他们的关系应该很好，完全没有婚变的传言。如今林心如已经公开否认了离婚的传闻，她和霍建华也十分恩爱，我们还是祝福他们吧。